你能具体一点吗？你到底想做哪一种岗位？如果优先考虑的话，我优先考虑培训师，因为我做过这个类型的工作，在上份实习工作是在上海日思公益基金会，我做的是培训师，主要负责北京大学生的培训。哦，你能给我们简单的来一段最短的吗？我感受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今天的培训老师，叫我小爱就行。因为我也知道啊，各位都是从各个大学过来的，可能彼此之间都不太熟悉。我希望大家能够在这里互相认识，所以我这里准备了这几个纸条，一共有四组，每组有四个词。那这四个词里相关联的就是一组，举个例子，西瓜、冰淇淋，这种类型都是属于能吃的或者能喝的。那么这两个人就可以分到一组。那现在大家都动起来吧。这一趴并不能表现出你的语言能力，只是你的互动能力。我觉得在培训这方面，因为你和底下的人其实是平等的关系，我觉得非常大的一点，非常重要的一点，就是你要跟底下的人建立一个和谐的关系。那破冰其实就是建立和谐关系的第一步。你刚才在讲的时候呢，我故意站起来，然后我看到了，装作在干嘛，就没有专心。但是你没有提醒我，也没有制止我。举个例子，西瓜、冰淇淋，这种类型都是属于能吃的或者能喝的。那你实际上没有去掌控现场的局面。是这样的，就是每个人可能都会，因为我其实在做培训师之前，我也是被培训的对象。我觉得每个人都会有自己就是需要做的事情，可能并不是说你要破坏这个课堂的氛围，可能只是比如说你的笔掉了，你要把它捡起来。我不是强制你一定要在这儿坐着听我说完再去捡你的笔。哎，我真的是没看到什么优点啊！你去了一个公司，没有点这个，你为公司到底创造什么价值？难道只是改了一个字儿吗？然后到最后呢，你自己的能力，对吧？做培训师，你讲的让我们觉得莫名其妙，对吧？你至少应该看过一些培训师的演讲，要不然煽动性很强，让我们如痴如醉；要不然是互动性很好，让我们觉得很亲和，全都没有。所以呢，我到现在为止，我都不知道你过去那么多年怎么白活了，你那么多的自信哪来的？很疑惑。就是他让我的期待很高，因为你看啊，这个学历啊，这个相貌啊，然后呢，这什么动如风兔啊，我觉得哇，那一定是很能干嘛，对吧？那我只能说，浩洋，你是个巨婴，你给别人那么大的期待，然后期待跟你不一样的时候，你就暴怒，你就怼人家，那你跟他有什么区别？我其实也去看看能不能真给他刺激成一个风兔，能够表现出来一些会咬人啊、啃萝卜的能力啊，看看怎么样。我觉得他是比较敢闯敢干的一个类型，很多的事情也愿意尝试很多的未知，去突破自己。这个是我从他一开始到现在比较能够去发现的一个亮点。另外一个呢，是他在简历当中发现的，是说自给自足，强调自己女性的独立感，这个呢也是我觉得比较欣赏的亮点。就是在你的表达当中呢，我觉得做得特别好的叫做语言的流畅。但是一个好的培训师呢，一定不光是语言的表达流畅，更重要的是逻辑和架构。就是我在你身上看到的都叫做独立贡献者，但是进入了职场一定是一个团队贡献者，所以我还没有看到你的团队协作能力哈。不管是他给董事长贴标签，还是那个董事长揪他的小毛病，其实从种种的这样的一些迹象看来，其实他内心是有一种他的强势也好，他的一些主动也好，都是为了证明一些事情。好，第一轮选择去火流。还有发展的，谢谢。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我有才。